大家好，我是学长，欢迎来到学长的咖啡充足攻略。那今天跟大家讨论的议题呢，是关于水稻。OK 哈，因为上一轮我们做了那个闷蒸的对照图嘛，一半是对的，另外一半是比较容易犯的一些错误。OK， 那大家的反应非常的好哈。那我觉得这种方式好像大家都觉得，对自己的充足是有帮助的哈。那学长今天就整理了另外一个议题哈，这议题就叫水稻。什么叫水稻呢？就是当我的粉尘经过一次断水，就譬如说闷蒸完以后，你可能会等待个30秒，或者是你某一次的给水完之后呢，那你要给等到下一次给水中间，你可能等到水全部流完，这叫断水。那这个断水的过程呢，会让你的粉尘往下堆叠，然后呢，粉尘会变得比较扎实，变得比较扎实。那你的粉尘呢，它就不会像刚开始闷蒸的时候，里面有这么多的空气，有可能你在给水的过程之中，就让水呢会一直塞在你的粉的上面，那流速流得很慢。那这种状况呢，就会让你的滤杯的流速变得不正常，那很容易让你的果酸会变得闷闷的，香气呢会有点闷闷的。那该怎么说呢？就如果各位有喝到，譬如说你今天在这豆子原本喝起来应该是很清亮，比如说有清亮的水果味，有清亮的花香味，但是你喝起来后觉得风味上面好像蒙了一层，像是石灰水，或是有一层薄薄的那个太白粉的粉粉的那种感觉盖到你的风味，让你觉得你的风味不清亮了，然后糊糊的，口感不干净了。那这种东西呢，很多时候都是因为滤杯里面的水道没有通，就是刚才发生那种状况，粉尘都堆叠住了，那你的流速呢就会被降慢，你的水呢只能这样慢慢的渗穿过你的很紧密的咖啡粉层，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咖啡就容易不好喝吼。那这个其实非常非常容易犯错误，原因在哪里？原因就是因为大家都很喜欢绕圈圈，好，很喜欢绕圈圈，但是呢，太快绕圈圈呢，容易让这种锥形滤杯它的正中间的咖啡粉呢，因为这个咖啡粉它的孔洞很小，它很容易把粉尘塞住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在正中间要给足量的水，让中间的细粉浮起来以后呢，你再绕圈圈就不会有刚才说的那种现象了哈。所以呢，今天学长就要来示范一下，如何把水道打通，以及带来另外两种大家很容易犯的错误。OK 哈，所以如果你回去对照的时候，发觉说，我真的有发生学长这样的一个状况，你自己测试一下。如果你测试完觉得确实有变比较好喝，那你就赚到了嘛，对不对？反正咖啡没有一定的对错，但是我们可以藉由观察一些现象，然后去二次学习，看看是不是我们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喽。好，我们首先先从正确的充足开始。那我们前半部的流程呢，都跟平常一样，我们先做闷蒸，1、2、3。绕两圈回中间。那如果各位呢对闷蒸还没有很清楚的话呢，可以看学长之前那部影片哈，就是有提到很多关于闷蒸成功与否的一些示范的哈。那我会把资讯放在我们右上角的资讯卡上面哈，如果需要的话可以去点击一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闷蒸完以后呢，就开始进行第一段哈。那通常打通水道呢，正中间停留一下下时间。然后呢，等到泡泡涌出，然后出现水声的时候，代表说可以了，你就可以往外绕圈了。好，所以注意看泡泡跟水声。好，中间水不要太小吼。好，稍微绕一下，还没水声，泡泡出来了。好，水声出现了，往外绕。好，然后我们给到180cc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流速时间大概多长哈，我们做来个对照。好 ，180cc。各位应该看影片都有看到明显的两个迹象，一个是泡泡涌出了，第二部分是水声突然出现很大声了，代表说正中间的粉尘呢被你翻起来了哈，这时候你的流速就会比较漂亮喽。好，全部流完的时间大约是1分35秒就流完了哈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待会用其他的不正确的示范的时候，我们来注意一下秒数，看会不会耽误我们的充足时间，然后进而让我们的流速不正常，然后风味就会变得比较没有那么清亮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准备进行第二个示范 ，OK， 那我们就进行第二次的示范哈，那这次示范呢是大家比较常犯的错误，就是
你的中间给的水不够多，就太快往外绕了，就会发觉说它的泡泡没有涌出，然后会塞在你的水里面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流速呢就会变得比较慢。好，我们来示范一次，前半段我们一样先分针，一、二、三，绕两圈回中间，好，一样试试试。那这个状况呢，是大家非常非常常犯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太快、太喜欢往外绕圈了，然后都没有好好的等待它，水道打通，就往外绕圈，那会让你的粉尘淹水状况变得比较严重，然后呢，尤其是细粉很容易堆叠在最下面，让你的流速变得比较慢，然后会甚至严重一点的时候会有水整个卡在上半圆的这个问题。好，这一次我们可以看到大家常常犯的一种冲煮法，一给水就往外绕，然后呢就绕绕绕，我们要绕到180，可以看到呢，这种状况呢会发生，可以看到我们的水的上水淹得很高，因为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没有把水道打通，所以水位整个水位会比刚刚明显的高上非常的多，然后整个流速呢也比刚刚慢上蛮多的，可以看到我们的水是慢慢的往下降的，那这样的做法本身呢就容易让你的风味喝起来呢比较不清亮，对，然后会有大量淹水的状态，所以对你的风味来说影响其实是不小的。 OK， 我们刚才是1分35秒全部都流干净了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已经1分35秒，可以看到我们滤杯里面还是有水，对，然后还在持续的往下流。好，大约时间是1分46-47秒。OK， 齁，所以可以明显看到说，当我们没有把水道打通的时候呢，大概会有差10到15秒的流速。那这10到15秒流速就会让你的风味呢喝起来，不是那么清甜，不是那么清亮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进行下一个错误的示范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进行第二种。水道不打通的一种状况，那我们前面一样，步骤都一样，先做闷蒸。那这第二种状况呢，是常常发生在你的给水过分小的时候，然后导致于你的粉尘会翻不出来。那所以呢，因为其实水道要翻起来呢，咖啡粉要翻起来呢，还是需要一点点的水力的，所以如果你的口径特别的小，或者说你平常习惯可能就很小的这种状况，常常会让你的空气翻出来的状况很不显著，所以呢，要特别注意，如果你在打通水道的过程之中，它的空气其实涌出的频率其实不是特别高的话，那其实也算是失败的。譬如说像这种状况，好，你看我的给水很小，其实这个也不夸张，很多人给水都很小，可以看到空气呢，它其实翻出来的状况呢，并不是像我刚刚那个很踊跃的翻得很慢。对，像这种情况之下，其实你的空气要到很后面才会翻出。那这时候如果你快速的就往外绕了，因为刚刚呢，其实空气没有整个涌出，就很快速的往外绕了。然后我们一样给到180，然后可以看到吼，我们的水还是会淹的比较高，即使是我们用给水的状况一样，但是因为前半段你觉得你好像给了很多很长时间的水，但事实上因为你的水力非常的小，所以它空气涌出来的数量其实并没有很足。可以看到现在的水有一层水会浮在表面上，它不是吃进去的。这种原因就是因为你的给水太小，其实很多空气并没有涌出了，所以整个时间拉得更长了，大约在1分47-48秒才会整体流完。那这样的流速也是不正常的，代表说你的空气水道并没有完全打通。OK。看完刚刚的三个示范，一个正确，两个比较有问题的示范以后呢，就大家可以在冲煮的时候稍微观察一下，你每一次断水之后，你的粉尘是不是有正常的被你翻开来，然后呢，水道是不是正常 的流下去了。如果你一直在处在一个水呢一直会淹水的状况，而且不是你刻意的，是不小心的，就是你只要给水就会淹水的话，其实你的风味常常会糊糊的，或者说你的主线条会不大不清晰，那你可能就必须要回归到我刚才说的这些可能性去测试一下。那其实问题也不难，只要多测试两下，听到水声、看到泡泡的时候呢，再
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做得越扎实，其实你很容易就可以发觉说你好像风味上面有点转变了。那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技巧，而且也是大家常常忽略的。那学长鼓励大家，学长教的也不完全百分之百是适合你的，但是它是一种可能性。那如果你发觉你有这样的问题，你发觉说你确实有上述学长刚才说的那些风味上的征兆，那你就可以来试试看。如果你测试到发觉说味道真的是不错的，那我就只能恭喜你说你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去让你的风味 更完美了。冲煮方式有百百种，那没有哪一个是绝对对的。那学长能够提供的东西就是一些我觉得大家比较常发生的事情，那大家就可以根据你喜欢的风味来探讨这个手法对你有没有用咯。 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打通水道部分就说到这边为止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回家认认真真的试试看，这才是这部影片最大的价值咯。 OK， 好，如果各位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欢迎在下留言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咯，拜拜。